中国原创音乐流行榜新人奖，获奖的是魏晨、蔡米佑、王一冰、高飞，有请四位。有请四位新人，我们也请四位非常有实力的创作歌手来为他们颁奖。四位颁奖嘉宾，谢谢四位。我们有请这四位获得奖项的新人到我们的颁奖台前来。来，几位得奖的，请到这里来发表一下你的获奖感言。哇！来，美女先请。上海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对于我来讲是一个大日子，星泽国际。感谢我的老板蔡欣女士和公司里的同事们，在这里我要特别的感谢鲍比达，很开心可以拿到这个星。我的名字叫做蔡明佑，希望大家到时候可以支持我的音乐，谢谢雪碧榜，谢谢大家。来，魏晨，我看最后一个声音可能会很大，因为在现场有很多他的粉丝。我首先想谢谢雪碧榜给我这个奖。那其实这个奖呢，之前我在公司有见过，但是很可惜是别人的。但是今天这个奖是魏晨的，我会永远把它保存起来。那我想谢谢我的唱片公司天娱传媒，然后谢谢我的歌迷乐成，然后谢谢我的爸爸妈妈，然后我会继续努力的，不会让你们担心。好了，感谢我们几位。我发现乐成好有创意，我们现场第一次开始有人放烟花。他们替主办方做了很多冷烟活。好的，我们接下来，谢谢，可以先在后面准备一下。我们呢有请王一冰为我们带来 Boy。 一个人睡，点窗，关上眼，心还被风吹得寒冷，在另一端只空荡荡的心，就这怀你那个夏天，枕头紧紧地亲吻我的脸，梦始终在放映你微笑的画面，想念和你牵着手的情人节，却随着你离去，从此没了。我抱着孤单一个人睡，如果还能遇见，不要再后退。想你会在哪一条街听那段音乐，吻着谁的脸？我抱着孤单一个人睡。双眼，我的心还留在里面，爱却越走越远。我爱你那天，谢谢，有请。